好的，欢迎回到盖斯的看一期少一期的玩具评测视频。那今天呢，我们来介绍内容是这个铠甲勇士系列的新作停药铠甲召唤腰带新式版。那么因为铠甲勇士系列玩具做的比较少啊，所以呢还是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外包装啊。这次的话，它是采用了这么样一个侧套的结构啊，外面一个封套，里面才是玩具本体的这个包装盒。快速看一下包装，正面、左边、右边、上面、下面、背面，然后外包装介绍的先到这里，我们就把它打开看本体表现如何吧。打开之后，内容物一共是这么多：一个腰带的本体部分，一个腰带用来插卡的卡机部分，腰带的带子和背扣，腰带的联动卡片卡包，里面一共是6张卡片，2张纸质说明书，腰带的内容物规格、安装方法、主要的玩法都是写在这张纸上了。它里面的包装呢是用了这么样一个吸塑包装，并没有像万代一样用那个鸡蛋纸壳子哈。首先腰带带子部分没有什么特别好说的，两边都是活扣设计，背面也有标明左和右，带子的连接方式也跟我们平时见的比较多的万代的 DX 系列是一样的哈。腰带本体部分正面刚开封的时候也会有给到你一个保护膜，这边直接给它这样撕掉就可以了。整个腰带的涂装给的是非常足的啊，电镀金、金属漆面，顶部这边都有给你涂到哈。背后一个开关和一个电池舱盖，需要用到十字螺丝给它起开，里面需要自己准备3节7号电池啊，这个我已经安装好了。整个腰带我们就安装完成了。当然可能也有朋友会在意啊，说它这个腰带部分可不可以跟假面骑士的这个腰带进行连接？这边可以试一下哈，我手上这个是今年假面骑士 GAVO 的腰带，这个地方卡的其实并不稳哈，你正常晃一晃啊，它还是会掉下来的。拿去年的 Gachado 试一下的话，哦 Gachado 这一条卡进去了哈，卡的非常稳哈，没有问题，取下来也是比较丝滑的，所以要买延长带的话，可以去找 Gachado 这个尺寸的延长带去买哈。腰带带子部分的长度也跟假面骑士这边 DX 的长度是一样的，属于是一个但凡你稍微有一点肚子都是带不进去的尺寸哈，毕竟定位是小朋友玩具嘛。腰带本体放到一边，来看到卡机部分，正面底部一个发声喇叭，背后一个插卡的卡槽，一个 LED 灯，顶部红色的地方是一个按钮，握把处有电池舱盖，里面应该用的是纽扣电池哈，这个是出厂就给你装好了。握把可以向前扭动，但是不能向后扭动啊，它是固定死的，跟假面骑士这个 Boost 带扣还是不太一样哈，这个是可以向前向后。大小比较一下，大概是这么样一个感觉。整体涂装跟腰带本体一样，还是给的非常足哈。握把底部这个空心的环呢，官方的意思是你可以把手指头这样子插进去拿着，然后拿在手上这样转哈。我试了一下，这个转起来还算是挺顺畅的，并没有说这个重心特别难掌握之类的，还算是比较有手感的。卡机正面的镜子刚出厂的时候也是有给到你这么样一个保护膜，防止你跟腰带联动的时候刮花这个地方哈。卡片方面6张卡片，很明显的哈，联动是靠左下角的这个条码，这个条码看着也比较眼熟哈，跟 Decade、Gachado 这边还有 Blade 哈，它使用的技术都是一样的。而且仔细看一下的话哈，它的这个条码的位数其实跟 Decade 卡片是一样的啊。Gachado 这边的话是会多上1位哈，所以拿 Decade 卡片应该也是可以正常识别的啊。我们一会儿再来试一下，上面有属性和罕度，下面呢也会有一些看起来像是介绍文字的东西哈，不知道为什么给它做了一个模糊化处理，这个因为证据还没有播啊，不太清楚它到底是一个什么设定。对着光看的话，它背后是有做一个浮雕设计的。6张卡片，停药、封印、闪停锤、闪停锥、闪电雷轰拳、封印腿，然后还有一张 SR 的停药，跟 N 卡对比就是多了一个正面闪而已，左下角的识别条码都是一样的。直接来开机看一下玩法。先来看到卡机部分，卷条拔掉，开机音效一段电流音，然后直接按顶部的红色按钮，会再次响起开机音效。正面这个 LED 灯其实肉眼看起来是不会闪的哈，我这个摄像头拍出来是会有点闪。把卡片啊顺着这个箭头插进去，会有这么样一个设置音效。要注意一下这个卡片的安装方向啊，这个识别条码一定是朝外面的。如果你放里面的话呢，等一下跟腰带联动的时候，它就读不到这个识别条码了。这个卡机本身并没有任何的识卡机构，应该是插卡的时候卡片压到了里面的按钮，它就识别到插卡了。不管你插什么卡都是会正常出音效的。这个 Decade 卡片跟同样的卡片比是会稍微小上一圈的，哥查德这边也是哈，稍微小上一圈。那还要吐槽一点的呢，就是这个插卡的时候啊，它的这个缝隙做的是稍微有点小了。我卡片往里面插，正常插到这个程度，它里面还差这么多没有推进去啊，你就需要大力往里面推。这样子的话是有2个问题啊，一个是你手感其实没有特别的好，再一个就是这边这个卡片哈100%会翘边，所以要玩的话呢，就尽量用这些 N 卡了，这种 SR 卡就不要玩了，放着收藏就好了。卡片设置之后再摁上面的按钮，音效并没有变化哈。然后卡机背后还有2个比较明显的按钮，一个是用来触发腰带里面机关的按钮，这个位置呢转动握把它就会有一个联动机关，另外一个啊这个地方就是用来识别卡机有没有插到腰带里面去的一个识别按钮，我们按下去的话
就会有这么样一个设置音效哈。然后这个音效就是大家吐槽的比较多的地方了哈，一会儿再讲。卡机玩法就这么多，放到一边，把腰带开关打开。会有这么样一个开机音效啊，腰带开机之后，它会一直这样子转啊，这个镜面效果非常好啊，可以看到我腰带本身唯一的一个实体按钮就是顶部的这个解锁按钮哈，卡机插进去之后想要拔出来就按住这个按钮把它拔出来。那虽然没有实体按钮，但是这次呢是有搭载一个声控玩法的功能，它可以根据我们说的话来切换不同的光效。喇叭收音口呢在腰带顶部的位置，来试一下亮卡。这个识别还算是非常的灵敏哈，然后来试第一个停药。山心有着好可无从，山心有着好可无从。好，就是这么样一个感觉啊。这个停的还挺突然的哈。然后刚才听到的呢，就是这一次铠甲的待机音效了。然后呢，这个待机音效也有人质疑啊，说是用 AI 做的。当时我看直播的时候，官方好像有回应说不是 AI 做的哈。具体情况我也没有再继续跟进了。然后来试一下其他口令哈，机要啊，这个灯是绿色的。待机音效就都是一样的哈。然后要换其他音效的话呢，你要么等这个待机音效小完，要么就重新开关一次开关炼药。然后最后一个这个铠甲，它是想给你做成通用的报名哈，就是你喊前辈的名字就好了，反正它也只识别后面2个字哈，铠甲。啊，然后来正式变身试一下。要变身的话呢，它这边有特别标明啊，是要联动右上角带铠字的卡片。那这边附赠的卡片呢，就只有停药和封印右上角是铠，其他的都是什么武啊、技啊之类的。来试一下哈，卡机这边卡片安装好，亮卡，然后随便叫一个名字哈，停药。然后在卡机给它这边插进去就可以了。这个插进之前呢，这边要摁一下，把它激活一下。这时候扭动这个握把，停药开闸，铠甲合体 ，Thunder Fighting。那么以上呢就是一次完整的变身流程，整个变身的流程还是挺好玩的哈，这个操作蛮多的啊。那这边变身的时候需要注意的一点就是这边插进去的时候是需要一口气插到底的哈，如果你慢慢插的话，它是容易识别不出来的。那怎么样判断它识别出来呢？就是这个灯啊，如果灯变成蓝色了，就是识别出来了；如果还是这个白色，就是没有识别出来。这个蓝色就是识别出来了。然后这个扭动握把的感觉跟 BOSS 这边也是一样的，在正式响起变身音效之前，你扭几次这个握把都是可以的，它会等你扭完了之后才开始放变身音效。来试一下其他卡片，比如说这边封印。它会响起前辈铠甲的变身音效啊，但是不知道是不是我个人的错觉哈，这个封印铠甲的变身音效好像跟剧中还是有一点不一样的哈，这个不太清楚是不是我记错了哈。这个变身流程呢也并不一定是需要你语音激活哈，你什么话都不说，它也是可以正常触发变身音效的。这边我什么话都没说哈，它这个灯的颜色也没有变，直接放进去。啊，这个没读到哈，重新读一遍。
大概就是这么样一个感觉。其他卡片右上角不是凯哈，是个 G。哎，这边好像就读不出来，这个不管你插慢插快哈，它一直都是白色的。然后截止我目前录这个视频的时间点，官方出货的这个最新一批的，应该是第2批的变身腰带，但是有进行一些音效的修改，比如刚才这个铠甲合体的音效，是改成了一个情绪比较激动的版本。从这一点来看的话呢，其实还是感觉到哈，它应该是有注意到大家对这个音效不满意了，只不过改完之后的这个效果有没有解决到大家的痛点，这个评判啊交给大家了。变身玩法讲完了，接下来讲一下必杀玩法。那想要释放必杀的话呢，我们需要先变身一次啊，随便一张卡片变身都可以。它的必杀音效是根据你刷的卡片来出发的，跟你变成哪个角色是没有关系的哈。变身完之后，我们直接拿出卡片啊，从右边这样子刷下去就可以触发必杀。闪停锤，闪停锤。它会有这么样一个必杀带击音啊，只不过这个带击音还是会有点断音的，这个时候扭动这边的握把。那刚才这个武器应该是一个武器召唤的音效啊，技能卡应该就是必杀了，风鹰腿。风鹰腿。闪电雷轰拳。然后再看到这边这2个变身卡片，它也是可以正常刷出来的。风鹰铠甲。只不过不太知道它这个音效到底是起到一个什么作用哈，这个不知道剧中会不会给我们演示。停掉铠甲。必杀释放音效除了这个待机音有一点割裂以外呢，整体听起来我个人的感觉啊，一体性是要比之前的变身音效那边要强一些的，但是整体玩下来呢，还是会给人感觉少了点什么东西哈。把它反过来这样子刷了一下，恍然大悟哈，它少了一个刷卡刷下去成功的音效。那虽然现在这个音效是一个刷卡识别失败的音效，但是啊，这个音效要是给我加到刷完卡之后的地方去，听起来会连贯很多哈。好啊，然后来试一下这边 DK 朵的卡片，嘎恰朵这边象征性刷一下哈，这个大概率是识别不出来的，因为它多一行嘛。DK 朵这边啊，它这个识别条码的位数是一样的，但是这张卡片是识别不出来的啊，为什么呢？因为这个识别条码它并没有录入哈，还是有一些卡是可以识别出来的啊，这张不行，这张好像是可以的。血击冲锋枪。说明他们这个卡片排列哈，确实有些卡都是一样的。猎地刀。此纳米铠甲。然后我试了一下哈，这边虽然扫出来了慈纳米铠甲，但是当我把它放到卡机里面去啊，想听变身音效的时候，它一直都很难识别出来哈。具体原因呢，可能是因为 DK 的卡片对比起停药的卡片是要小上一圈的啊，但这个卡片在卡机里面是会这样子上下摆动的，所以识别的时候呢，并不能够很精确的识别到，所以真的要听变身音效的话呢，还是只能够等官方出这个正经的卡包哈。那么以上呢，就是这一次停药铠甲变身腰带的全部玩法了，这个玩法还是非常在线的，包括这个造型设计，还有给的这个涂装哈。音效拿出来对比的话，我们把这个镜头拉远一点就可以看出来啊，你看那边那个纯塑料色的面板啊，还有这边啊这个红色涂了看起来像没涂的，光看外观还有玩法的话，确实是感觉到诚意了。但是这次这个音效哈，每个部分的音效给人感觉没有合到一起去啊，各念各的。对我个人来说呢，这个地方确实是一个很大的减分点，也不知道剧中是不是真的要用这套音效啊。希望他们后面的产品呢，能够多吸取一些意见啊，多整点好活出来。这次这个胶带其实已经是属于半个好活了啊，好玩还是好玩的。好，那么这期视频呢就先到这里，如果喜欢的话呢，可以给我一个3连关注。我是 Guess， 我们下一期再见。